熊孩子拿胶水往女童嘴里灌，使其窒息，最后用水泼电闸，然后用手摸，当场就变成焦炭。我家楼上住着个熊孩子，他平时最大的爱好就是欺负小朋友，只因他能从中找到快感。有一次熊孩子放学回家，他在放学的路上碰见了隔壁家的小女孩，顿时他就心血来潮的凑了上去。小妹妹，咱俩住在一个小区，等长大了你做我的小三好不好？小女孩被熊孩子吓了一跳。你是不是有什么大病？你撒泡尿，看你那熊样子还学别人找小三，我看你是个纯纯的大聪明。熊孩子瞬间就气着了。本大爷本来今天心情挺好的，不想欺负人，没想到你给脸不要脸。熊孩子自溜一下就抓住了小女孩的后脖颈，然后又打了小女孩的屁股几下，女孩连忙挣脱开来，赶紧就跑回家了。等到家长下班回家时，只见小女孩坐在沙发上默默哭泣，于是赶忙上前询问发生什么事了，我的好闺女怎么在这坐着哭开了。小女孩连忙跟她爸讲起了事情的经过，听到是隔壁熊孩子干的好事，女孩家长一下子就怒了，走，咱们找他家说理去。可没想到等找上门后，熊妈一脸的无所谓。哎哎哎，我当多大点事，不就是让你家孩子给当个小三吗？再说了，我家大儿看上你家孩子是你们家的福气，你就找地偷着乐吧。说完便啪的关上了门。女孩家长也是被气得不打一处来。奶奶的，别让我碰见你家熊孩子。第二天熊孩子照常放学回家，此时他又碰见了隔壁的小女孩，于是上前说道，嘿，站住，你昨天是不是告家长了？今天我就让你再长长记性。熊孩子刚要出手，小女孩的家长一下子就窜了出来，直接抓着熊孩子的衣领说道，可算让我带到你了，既然你爹妈不好好管教你，那我就替他们好好教育教育你。说着就扇了他俩大逼斗，熊孩子吃痛但还是一脸蛮横。我就不信你天天接你孩子放学。一听这，大哥瞬间怒气直爆表，对着熊孩子一顿连打带踢。过了一会，熊孩子带着一脸伤势的回到了家，熊妈见状赶紧上前询问，乖儿子，你这是被谁欺负了？你别管，告诉你也没用。过了几分钟，熊孩子心里越想越气，长这么大还没有谁敢这么揍我。忽然他的心里冒出一个大胆的计划。第二天熊孩子跑到小女孩家的楼道里藏了起来，没过一会小女孩放学回家了，熊孩子一下子就窜了出来，让你叫你爸揍我。说着就上去给了他一巴掌，小女孩疼得坐在地上哇哇大哭。这时熊孩子更来气了，不许哭，再哭我就把你的嘴给你封上。见小女孩没反应，熊孩子顺势掏出一瓶胶水，对着小女孩的嘴就灌了下去。我叫你哭，我被你爸打都没哭，你凭什么哭？此时小女孩的喉咙好像被什么卡住一样，瞬间感觉呼吸不上来，然后拼命地挣扎了起来。没过一会，小女孩躺在地上没了动静。见状，熊孩子后背一凉，坏了，好像出大事了。于是赶紧灰溜溜地走掉了。等到女孩的家长下班回家，发现女孩一动不动地躺在地上，嘴角上还有已经凝固了的胶水。熊孩子拿胶水往女童嘴里灌，使其窒息，最后用水泼电闸，然后用手摸，当场就变成焦炭。上集说到熊孩子将胶水灌到女童嘴里，见女童躺在地上没了动静后，熊孩子灰溜溜跑掉了。当女童家长发现时，小女孩已经没了呼吸。此时女孩家长发现不远处的地上有一瓶胶水，瞬间就明白是怎么回事了，于是赶忙拨打了120和110。小女孩被救护车接走后，民警大哥也是在楼道上方发现了小区监控。等调到小区监控时，发现凶手是一个还未成年的熊孩子，于是迅速出警来到了熊孩子家。您的孩子将胶水灌到了一名女童的嘴里，使其窒息，如今还在医院抢救，已经涉嫌故意伤害罪，麻烦你跟我们走一趟。熊妈直接吓傻了，不是，我家仔仔平时最乖了，而且他还是个孩子，怎么可能是故意伤害。另一边，小女孩在医院里经过抢救，已经把喉咙里的胶水清理了出来。胶水已经清理出来了，但是孩子窒息太久了，稍后我们会做一些急救措施，但是我们要给你提个醒，即使孩子能救活，但是因为大脑长时间缺氧，身体器官的受损是不可逆的，
很可能变成植物人。女孩家长听到这顿时心情宛如晴天霹雳。此时警察同志正在对熊孩子一家进行思想教育。要知道故意伤害是十分恶劣的，而你家孩子不满18周岁，所以是无法承担刑事责任的。而你们家长作为监护人，对受害者肯定是要进行赔付的。我这边刚刚接到通知，被你家孩子灌胶水的小女孩即使被救活了也会是植物人，所以我劝你们还是尽快把房子卖了吧。熊妈一听要卖房，整个人是又气又恨，边打熊孩子嘴里还边念叨，你这个孽畜，我们打拼了半辈子才买的房子，现在因为你又要卖掉，真是造孽啊，生你这么个孽畜。事情已经这样了，你现在打他也改变不了什么，你还不如趁现在房价好赶紧把赔偿款凑出来，要是拒绝赔偿的话，你这当家长的还得坐牢，坐完牢出来还是要继续赔偿的。回到家的熊妈第一时间就将家具还有房子都变卖了，而被灌胶水的女童家长此时也迎来了噩耗。对不起，我们努力了，孩子缺氧的时间太长了，身体的器官机能已经不运行了，还是赶紧准备后事吧。回到家后，近乎绝望的女孩家长发现熊孩子死性不改，正在小区的机电房附近作祟，心想一定要让这个社会败类付出一些代价，于是赶忙走了上去并说，上次你用胶水干的事是真不错，叔叔奖励你根大鸡爪，你想不想看一场烟花秀？熊孩子高兴地点了点头，然后大哥便将头凑了过去跟他说起了悄悄话。没过一会，熊孩子从家里带着一桶水来到了电闸房，对着电闸就泼了过去，一时间电闸上火花四起，可没过两秒钟电闸上就没了动静。这烟花也太短了，根本不够看的。于是熊孩子就要上手拉闸，可刚一接触到电闸，熊孩子瞬间就被电起来了，他想挣脱也挣脱不开，没过多久电闸过载直接把熊孩子炸开了。而小区因为停电，物业人员第一时间便来到了电闸房，他发现地上躺着个被电糊的熊孩子，第一时间便拨打了120。等急救人员赶到，石医生也是顿感无奈，孩子已经熟透了，都可以直接吃了，就是救不活了，还是赶紧准备后事吧。无赖邻居怪我 WiFi 信号太强，还要报警抓我。这天我正在为自己的视频发愁，因为就零零星星的几个人评论，突然响起一顿急促的敲门声，我打开门一看，只见一个和我差不多大的男人站在门口，请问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这个男人皱了皱眉，密码八个八的 WiFi 是不是你家的？这是想蹭我 WiFi 啊？我点点头，是我家的，怎么了？结果这个人却说，是你的就行，从现在开始我命令你把你家的 WiFi 关闭，我是你家楼下的，我的妻子怀孕了， WiFi 的辐射信号太强，对孕妇和胎儿都不太好，从现在开始你就忍上十个月，等之后我妻子生了你再打开你的 WiFi。 听到一个莫名其妙的男人说着莫名其妙的话，我心想这人是不是有点二，但是如果我直接拒绝的话，想必他会一直纠缠不休，干脆我说行啊，没问题，但是我把 WiFi 关了以后，那我以后看电视玩游戏的话就只能用流量，那你看你是不是要把流量费给我报一下？如果按我平时的习惯用 5G 套餐的话，一个月差不多2000-3000吧。说完这个人的脸瞬间绿了，可随即他又说道，其实 WiFi 的辐射不只是对孕妇和胎儿不好，对婴儿也是一样的，这样的话停十个月可能不太够，你这 WiFi 怎么也得停个3-5年。这个家伙是要给我送钱吗？没事，多久我都配合你，只要你给我报销流量费，至于3-5年的费用是多少，我评论区的家人们会告诉你。说完这人也急眼了，凭什么你的流量费要我买单？你老老实实的关了 WiFi 不行吗？真是给我气笑了，你不给我报销流量费，凭啥要我关 WiFi？ 凭什么要我白白配合你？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还找楼上来让我关了，也不知道这个人哪来那种理所当然的勇气。我媳妇都怀孕了，你就不能迁就一下吗？呵呵，你老婆怀孕了和我有啥关系，又不是我干的。说完场面一度尴尬，邻居被我呛得欲言又止，但实在又想不出怎么对我。我见他不说话了，要是真想停我 WiFi 随时来找我，不过这中间的流量费要给我补上。说完我便回到了屋里继续看手机，还没过2分钟，我听见外面叽叽喳喳的，好像是在骂我。我打开门一看，只见一个孕妇在张牙舞爪的，这家人真没公德心，我都怀孕了哪受得了这辐射啊，现在的人怎么都这么狠毒呢？
这是要故意害我和我那还没出世的孩子啊。对付无赖就得用无赖的方法，这种事找物业或者居委会是解决不了的。我回到屋里，打开无线网的后台，我将自己的无线设置了多个 SIM， 只听外面的孕妇又喊：老公，那个啥叉是不是已经把 WiFi 关了？气死我了，这个杂碎不仅没把 WiFi 关了，还又多了几个，而且你看看这名字，超强辐射流产不孕不育基因突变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我的 WiFi 名字起得好不好呢？忽然我听见楼外响起了警笛声，哟，这是报警抓我吗？接上集，奇葩邻居强制关我 WiFi 不成，还想报警抓我。喂，叔叔同志，有人要害我和我肚子里的孩子。叔叔们以为事情非常严重，一分钟都不敢耽误，快马加鞭的就来到现场，然后就无语住了。本以为是什么紧急的事情，原来只是因为 WiFi 有没有辐射的问题产生了纠纷。而这对奇葩邻居上来就指着我说，就是这个人，他明知道我是个孕妇不能承受 WiFi 的辐射，还故意弄那么多加害我，想让我的宝宝变畸形，结果我们让他关了，他还讹我们钱。只见楼道里瞬间鸦雀无声。我只是听说一孕傻三年，而不是一孕变傻叉。这个女人在叔叔面前一顿控诉，叔叔同志也是没有想到会遇见这么奇葩的一对。都什么年代了，你们小两口还认为 WiFi 的辐射会对孕妇和胎儿有影响？其实不管是 WiFi 还是通信站，对人体其实都是无害的。几位叔叔同志好说歹说的，上巴都起皮了，但这对奇葩小两口就是不信，就咬定了 WiFi 会伤害他，叔叔也没辙了。你们硬是不信的话也没办法，我们只能说，人家用自己的 WiFi 这并不违法，而且 WiFi 叫什么名字也是人家的自由。当然了，名称的字眼确实有些不妥。对于这件事，叔叔同志并不打算追究。你们小两口呢，以后也别再骚扰人左邻右舍了，相信你们的做法肯定也让人不舒服，不然谁会把自己家的 WiFi 名字改成不孕不育这一类的。WiFi 辐射的问题我们已经讲清楚了，倘若再闹下去可真就是胡闹了。紧接着叔叔对我们说， WiFi 名字的这个问题我们就不追究了，赶紧把 WiFi 名字改一下，这些字眼确实让人不适，大家都是邻居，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这件事情就先这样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对此我当然没什么好说的，只要他不来找我事，我自然也不耍无赖。好了，事情就先这样，没什么事我们就先走了。叔叔们走了以后，这两口子也骂骂咧咧的离开，跟受了什么迫害一样。我也没管他们，回到屋里我也没改掉 WiFi 的名字，谁知道过几天这小两口会不会还上来骂街。本以为这样的烦心事能暂告一段落，可第二天我刚下班回到家里，就看到一群人挤在了电梯门口。谁家这么没素质，这电梯在楼上停了半个小时了，怎么这么缺德？我赶忙上去问了一嘴，大妈，发生了什么事啊？眼前这位大妈冷着个脸，还能是怎么了，这电梯又停16楼了，16楼有个熊孩子天天用板凳挡着电梯，搞得邻居们上下都只能走楼梯，这事也没个人管一下。说着其他的邻居也都凑了过来，这件事也已经不是一次两次了。我拨通物业的电话，和物业说电梯一直在上面下不来，已经半个多小时了。几分钟后，物业的人来到电梯口，对着电梯看了几眼。各位业主，电梯肯定是没坏。还没说完，大妈便说，这肯定又是16楼那个小孩拿着凳子占用着电梯，我们怎么上去啊？我这老身子骨爬20多层不累死了。对此物业的大哥也不想爬十几层去按电梯，关键是这电梯停上面了，我们也没发上去啊。见物业大哥不作为，大妈也不乐意了，这本来不就是你们物业该负责的事吗？什么叫没法上去？难道你们不想管了？一年交那么多物业费，你们要是连业主的出行都管不了，要你们物业干嘛？